李白诗仙一枚，豪放不羁，一生与酒为伴。他说：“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”不止诗中有酒，他连菜里也要泡进浓浓的酒香。传说他在江南游历时，尝到一道用黄酒腌制的冷鸡肉，入口冰凉滑嫩，酒香四溢，从此爱不释口。醉鸡做法看似简单，却非常讲究时间与火候。先将鸡腿蒸熟或水煮至熟透，再放入冰水冰镇，让肉质紧致 Q 弹。接着用绍兴酒、枸杞、姜片与冰糖调成酱汁，将鸡肉浸泡1晚以上，酒香慢慢渗进鸡肉纤维，带出层次分明的香味。一口咬下，是凉爽中带着微醺的滋味，清香淡雅，余韵悠长，像极了李白的诗，不浓烈却让人沉醉。